请看。作为一个女孩，我希望每天把时间用在打扮自己上，而不是弓着背在家扫地，整日和灰尘作伴。我希望可以有时间去逛街，而不是被牵绊在柴米油盐中无法摆脱。我希望的是能够有时间和姐妹一块出去玩，而不是一下班就得回家做饭，整日和油烟作伴。才22岁，我希望我的人生是我想要的样子，但是如果我还继续跟我男朋友走下去的话，他将会是另外一个样子。我现在无法忍受，我只想跟他分手，希望他不要再缠着我了。我不知道看这个短片的时候，大家对这一对的矛盾有怎样的解读？似乎你会马上有一个第一的直觉反应，认为这个女生好像对平淡的日子不肯接受，但是这个背后却藏着一个小秘密。这个秘密是什么呢？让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来，掌声有请。男嘉宾小苗26岁，来自山西，是一名职员；女嘉宾小新22岁，同样来自山西，也是一名职员。来，有请两位。交往多久了？我们2个交往9个多月了。感情好吗？我俩感情一直都挺好的。既然感情很好，为什么要分手呢？我俩特别的相爱。那为什么要分手呢？可是我没有想到，他竟然一直在骗我，一直在骗我。我并不是想骗你，他有一个6岁的女儿，他竟然没有告诉过我，他从一开始就在骗我。我并不是想要欺骗你，但是我真的不知道该怎样跟你说这件事情。我看你就是故意的，你就是故意要骗我的。主持人，我跟你说，你都不知道，我俩在一起的时候是吧？然后他就老找借口回家。我们本来就只有周6日的时候可以见面，他就老找借口回家。今天说是他妈生病了，明天又说是他爸哪不舒服了，反正他是总都能找到借口。然后有一次我就跟他提出来，那我跟你一起回去呗，他还不答应。你说你为什么答应呀？你不是心里有鬼吗你？不是我心里有鬼，我不答应的原因是因为我感觉咱们在一起没有多长时间，而且这件事情我也没有跟我父母说。有一次他就从老家给我带回来个小姑娘，他还骗我说是他堂姐家女儿，然后说他堂姐去外地了，然后小孩没人看，只好让他爸妈给看着。结果他爸给生病了，他爸给住医院了，然后就让他给看着那个小孩。然后带上来的时候我还挺喜欢那小孩的。明明就是他自己的亲生女儿，他还骗我说是他堂姐家女儿，你就是一开始就在骗我。我不是有意要骗你的，但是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讲这件事情，当时我挺纠结的。后来我朋友给我出了个主意，我女儿现在不叫我爸爸，叫我伯伯的嘛。然后我朋友就说，你先带你女儿上太原，先跟你女朋友联络一下感情，行，过一段时间再那啥。他倒是他那个女儿长得也挺乖巧，长得也挺可爱的，我也特别喜欢她。当天带上来的时候，我还带她去商场买了几件衣服，而且我还带她去公园。我那会儿就相信那是她堂姐家女儿，我特别的喜欢她，她女儿也特别喜欢我。可是我没有想到那是她自己亲生女儿。然后有一次我带她女儿一起出去玩，路过一家照相馆的时候，她女儿突然看见里面的全家福就哭了起来。然后我就问她为什么哭呀？然后她就跟我说，幼儿园的小朋友都嘲笑她是没有妈妈的孩子。我当时挺纳闷的，她不是堂姐家女儿，怎么会没有妈妈呢？然后我就赶紧打电话问她，她还支支吾吾的不肯告诉我。在我的逼问下，没办法了，她才跟我说那是她自己的亲生女儿。你就是打从一开始你就在骗我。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但是我不是想骗那么长时间了，我也找不到理由。你就是要骗我的。你知道我是爱你的，你就要相信我的全部。你爱我，你爱能当饭吃吗？爱能给我想要的生活吗？我能插句嘴吗，姑娘？可以。平静一些好吗？先平静下来。资料上面说你只有26。对。你的女儿已经6岁了。是的。那你大概19岁的时候就结婚了？当时没有够年龄，所以年龄不够。对。所以呢？我举行婚礼的前一天，我骑摩托去买东西去了，然后跟一辆摩托车撞了，车祸。对，然后在医院昏迷了好几天，住院有半年多，期间我前女朋友就没有来看过我2次，当时我就觉得不对，然后我就问我妈，我妈说是她要养胎，
要生孩子，所以就没有来看我。然后等我出院之后，我就发现他跟别人走了，孩子也给我留下。那你这个车祸之后，整个的这段期间，至少有4、5个月，等于前女友都没来看过你，是这意思吗？对。等于你出院之后，你接到的第一个礼物，是女朋友把女儿给你送来了，是这意思吗？是的。然后是他跟你的分手，是吧？对。啊，你跟孩子的感情好吗？还可以吧，我每周总要回去看。哦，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通过我朋友，也就是他弟弟。啊，那他弟弟知不知道你有一个女儿？他弟弟不知道。不知道。因为我来太原打工的时候，我没有跟太原的朋友说过我的情况。好，女生现在不能接受的是说，在交往的9个月期间，男生没有告诉你他有一个女儿，对吧？对。而有女儿这个事实是你自己发现的。对。他女儿可爱吗？挺可爱的。我们这儿有他女儿和他们的这个合影，我们先来看看，这是跟你哈？是的。啊，好可爱的孩子哈。这女生是你？对，那是我还没有发现的时候，我还当她是堂姐家女儿的时候。哦，下面有2个问题是你需要面对的，就是当你们交往之初的时候，如果你知道他是一个单身父亲，你愿意跟他继续交往吗？我真的不知道。好，现在其实你也说到你们2个人感情也很好，对吧？你也很喜欢那个女孩。嗯。那现在是什么阻碍你们在一起呢？你心里是怎么想的？方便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因为我俩现在经济条件也不算太好，然后还租的一个小房子，他又有一个女儿，每个月挣的那点钱他都拿回去养他女儿了。就是觉得在经济条件上面会有压力。对。还有别的吗？就是我不知道我以后要不要跟他生自己的小孩。哦，在你的人生规划里，你是要做妈妈的吧？那肯定的。哦，所以这样一个小女生的出现，打破了你整个人生的规划，对吗？对。所以你是迷茫了。就这个问题你怎么想呢？你们要如果结婚了哈，女生不分手，还在一起，还要自己的孩子吗？肯定要的。我相信以后通过我的努力，我一定会给你一个美好的未来的。可是就算生下来了，我们拿什么养活他？2个小孩的负担能承受得起吗？我知道现在承受不起，但是你要相信我，我作为一个男人，我肯定要承担起这个责任。现在你说什么我都不相信你了，把我当一个傻子一样骗了我那么久，而且别人家逛街的时候，我却只能在家给他带孩子；别人家吃大餐的时候，我却只能在家给他做饭。你是指给谁做饭？给他家小孩。哦，好。为什么不跟人家分手呢？既然对方已经提出来了，你又欺骗了对方，我觉得他没有什么错误，他可以有选择他生活的权利，对吧？毕竟只有22岁，马上让他当一个其他女生的监护人，好像还挺难。我并不是要有意欺骗他的，但是我就是因为这件事情，我不知道该跟他怎么讲，而且我骗他就只有这一次。对方就要跟你分手，为什么不分？因为我还爱着他，我不想放弃这段感情。你的前女友来看过自己的孩子吗？没有。一直是谁带着？一直是我妈带的。也就是说，其实你也没带这孩子，是吧？是我每个星期回去看。好吧，那么现在很简单，在女儿和这个现在女朋友之间，请你做一个选择，你是要女儿还是要她？我不知道。好，女生很难受啊，前面都是愤怒，现在变成难受了。这个不知道你是为什么难受呢？他这个回答怎么会让你哭呢？啊？我觉得他会选我。你没想到他用了个不知道是吧？好了，我要问的问题问完了，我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觉得这事儿蛮纠结的，纠结在于2个人都想往近走一步，而男孩呢，其实也是爱这个女孩的，但是有一个女儿。男孩，我先问你一个问题，你爱自己的女儿吗？爱。你足够爱吗？不够。好回答，这个回答证明你是一个善良的人。刚才赵圈其实在问了一个比较残酷的事情，很难抉择，你到底爱你女儿，还是爱这个女人，或者是2者选一。你用的是不知道，幸亏你没说我选择这个女孩，
否则你的良心真的没有了。一定要让你做一个选择的时候，真是很难割舍。你说的都是实话，但是我想跟你说的是，在你自知不足够爱自己的女儿的时候，你有什么精力或者能力再去爱一个别人？你有吗？我现在没有，我相信我以后肯定会。但可是你没有的时候，你却迈出了一步，并且隐瞒了自己有女儿这个事实。你没有在做好一个父亲的职责的时候，你怎么能轻易的再去迈出另外一步呢？错一开始就在你。给女儿最大的爱就是能陪伴她在她的身边，不是让她管你叫伯伯，是让她管你叫父亲。你这一点都没有做到，你凭什么再去爱上其他的女人呢？当你有了自己一个能力，是说当父亲的能力的时候，那会儿你再去谈恋爱，你一定不会隐瞒。正是因为你错了第一步，才会导致错了第二步，以至于你爱的这个女人觉得受到了欺骗。所以我给你的建议就是，拿出自己有限的精力和能力，先去爱好一个人，她是你的女儿，把她接回来，告诉她你是她的父亲，不要再让她管你叫伯伯了，听得让人心寒。你的女儿也罢，这个女孩也罢，都没有得到你应该有的爱。所以给你的建议就是，你现在先第一步做好父亲，然后再去迈出第二步，好吗？其实我刚才听着挺心酸的，特别是说到他女儿的时候，我是觉得说每个人对爱情接受的底线不一样。这位姑娘她的底线就是不能接受欺骗。我不知道到底是因为你之前的女朋友离开你导致你不自信，还是因为你有这个女儿导致你不自信，你做了欺骗别人的事情。但是我觉得如果是在真正爱你的人面前，女儿并不能成为你的障碍。你有追求自己爱情的权利，但是请不要让你女儿受到伤害。就算你以后分了手，还是会找到你爱的人，但是你女儿跟你是血脉亲情，你们是一辈子是割舍不了的。请你在追求爱情的同时，担起做父亲的责任。姑娘，我也问你，到底是他骗了你，你不能接受，还是因为你不想当后妈这事儿导致你必须跟他分手？两者都有吧。哪个占更主要的原因？他骗了我占。如果这个理由占大多数的话，那么我更不愿意看到你们俩分手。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如果你真能接受这个女孩，如果除了这件事她欺骗了你之外，你们确实彼此相爱，她有没有什么劣迹，有什么让你觉得不满意的地方，或者让你觉得是一个可托付的男人的话，那么我倒建议你们试一试。曲伟的意见和马丁意见并不矛盾，从根本上来说确实造成了欺骗，但是他有一种方式让人不可接受，就是他选择让孩子先接触你，等你们之间有了感情，再让你不得已而接受，这一点不可以接受。这是利用了你的同情，利用了你的情感，这一点也许他所有做的过程当中最龌龊的一点。故事上说你是生活在一个再婚家庭，是的。你父母离异，你跟着母亲是吗？对。母亲再嫁是吗？对。你叫那个男人叫什么？叔叔。叔叔也是拜拜的意思，对吧？你叫拜拜的时候心里舒不舒服？第一次叫的时候别扭吗？别扭。你作为一个20多岁的成年女性，叫一个自己家庭生活当中突然出现的一个男性，也就是自己母亲的再一个配偶，叫拜拜或者叔叔，你心里很不舒服。但是你可曾想过，一个6岁的女孩见了自己亲生父亲不敢叫，要叫拜拜，她的心里是不是更难受？所以说，其实你的选择离开或者留下都是你自己的选择，但是你有一点不应该，你不应该把他和你放到天平的两端，让他去选择。虽然你说我没有这样去做，但事实在生活当中你就是这样去做了。甚至刚才赵川问他说他女儿和你选哪个的时候，你突然冒出了一句话说，我不相信你不会选我。
你在说这句话的同时，可曾感受到那个6岁女孩的感受？所以说，你有你选择的权利，你选择留下，我们可能会赞美你；你选择离开，那是你十足的权利，我们都可以理解。但你万万不该把一个6岁的女孩和你放在同一个水平线上，让她去选择。你把女孩置于何地？你要是心疼她，你要觉得可以接受，你就留下来好好的疼她。如果你不可以，但是你也带着同情心离开，这是我的建议。谢谢。至于男生，一个男生年轻时期犯下的错，我们不应该去百般的指责。但是既然犯了错，错误总要有人承担，那谁来承担呢？那只能你来承担。我对你始终是抱有一点点愤慨，这一点点愤慨就是，你把女儿非但没有当成你的骄傲，当成了你的羞耻，这点是我不可以接受的。当你把女生带到她的面前，把你的女儿带到她面前，让女儿在她面前还要叫你叫拜拜的时候，当你不敢告诉她的时候，我认为你已经把你女儿成为你寻找幸福道路上的一个累赘。还是那句话，我不能理解你用别人的同情来接受你曾经犯下的错误。2个年轻人在没有懂事的时候犯下的一个错误，其结果需要数个人来承担，包括你的父母、你前女友，甚至是将来有可能跟你进入婚姻殿堂的另外一个女性。没有办法，这就是现实。但是我遗憾的是，你既然犯了错，并没有从错误当中成长，学会承担。别人可以同情，但别人没有义务一定要接受。但你却利用这样的方式强迫让别人接受，对女儿不公平，对别人同样不公平。女生主要是那句话，如果你选择留下，就好好的疼她的女儿，试着与她交往，没说你们现在一定要结婚。因为经过你的家庭境遇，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你也特别想要有一个家，因为你本来就经历在离异的家庭，你内心也藏着别扭，所以你需要一个100%的属于自己的家。但谁让你爱上了他呢？他也想要有一个跟大家普通的年轻人一样的幸福生活，好好的谈恋爱，好好的结婚，好好的生孩子。但问题是你自己偷吃了禁果，没办法。所以都是你们自己的选择，你们可以自由自愿的选择，但切记2点：第一，别委屈了孩子；第二，别强迫别人。就这样。谢谢。对。别人可以那样去看你，你自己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有一个女儿是你的福气，不是你的耻辱。你的耻辱是你没有好好的去对待她，你没有尽到一个父亲的责任。你不敢承认她的存在，那是你的耻辱。女儿不是你的耻辱，明白了吗？明白了。啊，女生既然选择了要离开你，那只能证明一件事情：你们相爱的力量还不足以克服现在的困难。你明智的做法，女生我们不管她，女生我倒觉得这个想法是对的，就是22岁，确实你还有很多生活要去体验。所以你做什么样的决定，我觉得都没有什么无可厚非。而男生，我觉得对你来说，大概你只有一个决定是对的。他说要离开的时候，你让他走，你要放他自由，你要给他爱，也许这样他才有可能再回来，把自己过去的生活、未来的生活好好梳理一下，重新开始，勇敢的去面对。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我做了那么多，我感觉做错了很多。我尊重你的选择，不管你是离开还是留下。我会把女儿接到太原，我会照顾女儿。好，时间到，2位请回吧。谢谢你们，请回。来，请关门。我们看到了这么一段恋情哈，这里面其实有很多值得大家去思考的话题。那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女生的选择是什么吧。5、
4。女生啊，想好了，反正未来的日子还长着呢，要磨合很多啊。其实这个结局我挺替他高兴的。我也说句实在话，他出来的时候，我由衷的替你们俩感到高兴。虽然你们的将来是怎样，我还不能预测，但是我也由衷的替你们感到高兴。你看，同样是一个对于孩子的选择，亲生母亲选择了不闻不问，你选择了勇敢面对。所以我只想说，对于愚蠢的人来说，可以把幸福变成不幸福；对于智者来说，可以把不幸变成幸运。谢谢老师。男生，你是不是特高兴？我觉得你有必要先给他道个歉，说对不起，骗了你啊。对不起，亲爱的，我不应该骗你那么长时间，是吧？好，求你原谅我。深深的记忆。然后给你提第2个要求哈，女儿应该不让她看这期节目，但是你们可以把这期节目刻下来。未来女儿慢慢大了，你可以让女儿看这期节目。你对着那个镜头跟女儿说：“爸爸会努力的，你是爸爸的骄傲。我会通过努力给咱们一家人带来美好的生活。”啊，希望你能兑现诺言，好吗？啊，哎，谢谢。选择幸福，选择亚赛河来盼盼，盼盼到家，安居乐业。来，打开我们的幸福之门，请出我们的小话筒，有请。又一次要恭喜你们获得由中国面膜领导品牌丝布天使之魅提供的冰膜啊！他们有句口号语，其实特别适合男生，未来你要这么去做。这句话叫“给你想要的美”。接下来的时间属于你们自己了，来，各位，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吧。亲爱的，嫁给我吧。好了啊！你是高兴的哭啊，还是伤心的哭啊？刚才听了老师们的话，我觉得我之前做的也不对，我自己也是。哎，你别自责啊，大多数人都会那么做的啊，咱不是圣人。来，站到这儿来吧，姑娘啊，好好的啊。我们要感谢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要旅游找途牛。接下来是途牛旅游网提供的500到3000元不等的一个旅游基金，你们自己喊开始和停，好吗？来，开始，停。恭喜啊！带着你们的礼物回去吧。谢谢。谢谢大家。